大家好，我是醉，欢迎来到本期拳皇98C 的比赛解说。这场比赛是由我挑战肖申权。大家都知道，肖申权在02里面是非常强悍的，没有几人能拿得住他。但是他来到了98C， 还会那么强吗？但今天我这个挑战啊，究竟能不能成功？哇，开场肖申权这个八神首发呀，确实有点东西。其实肖申权也玩了很久的98C 了，在之前的比赛中啊，也是很多次战胜了他。那么今天看他技术有没有进步。今天我开场选一个克拉克。克拉克也是我最近新练的一个主力啊。哦，搞狐狸啊！三连摔之后，肖申权这个八神还有血，起身之后他仍然有反击的机会，但是我这个近身站中脚啊，是他没有想到的。来看肖申权下一个人呢，第二个回合，肖申权的雅典娜。肖申权在02中就是非常喜欢用雅典娜啊，看98C 中他还是用雅典娜。雅典娜用凤凰之剑啊，做一个取消。速度很快啊，但咱们不用慌。咱们的克拉克有一招前拿手，看能不能把它拿住啊！我克拉克也有空投呢，为什么会输给一个小姑娘的空投？有点讲不通呀！啊，他还打尾联，不是吧？啊，我不受伤的还尾联，他还要尾联吗？这一波我是真的大意了，没想到他会出这一招啊！这里雅典娜肯定升龙闪光水晶波，哇，漂亮这一招接的。看来肖申权的雅典娜也是小有成就了。下面来看我的大门，论投技的话，我大门谁也不服。看到这个雅典娜的吸啊啊！雅典娜空中又一个空投，这空投挺好使啊。那这一次你还想打我尾联？你想多了吧？先给他来一发狂袭蓝之山，哇！角落把他捡起来，来一发地狱折落，哇！一定要把你摔得很过瘾哦。好，下地头上跟摔，近身一个超大伟哥没有接住，但是咱们不用慌，咱们继续把他压到角落，开启下一波压制，好像没那么容易，距离不太够，我如果跑抓天地反的话肯定是抓不住。这雅典娜一直反身会勾我凤凰剑啊，哎，他又使用了尾联，这个尾联太难受了，你看还尾，老肖老肖，我愿称之你为老尾。好，接着看下一局，下一局看我的八神呢、啊，我大八神也是准备在最后一位大杀四方。现在八神先用一个跳地抢空百合折逆向啊，两次逆向过去他防住了，第二次我再来一发逆向，哇，用波居然打到了百合折，那这下天堂之眼你肯定跑不了。炸完之后接个葵花千羽银之后啊，他就没有血了。确实啊，在我八神高强度打击下，没有几人能撑住。第五个回合，肖申权的克里斯。好，看克里斯是一个什么玩法。克里斯开场就用 CD 跳地，哇，这个跳地不错哦，其实也在我的预料之内，只是啊，我开场想试探一下，没想到我就中招了，现在还中了两次大招，这就非常亏了啊！看来我不能再试探了，我必须加足马力啊！这克里斯下轻脚点得很快呀，大胆放肆，还用黑光收底呀、啊！看来我不能再忍了，我下一波直接用八神首发，用老卢收底，给他来个高强度。其实我这个强度是一点一点的在加强。也是为了让老肖啊很快的适应，很快的进入节奏，因为他毕竟很少打98C 嘛。嗯，哎呀，老肖开场用暴走八神，其实我对这个暴走八神甚是无感啊，他除了速度快，感觉我就没有喜欢的点了，因为他不够华丽，他顶多接个天堂之眼拉过来接个葵花，葵花之后会接八柱女吗？他没有接，没有接八柱女，那咱们的机会就要来了。先用 CD 天堂之眼，距离不太够，而且打点很低，那咱们再来一发圣龙送的上天逆向百合折。好，今天老肖啊这个还挺认真，哎，还用葵花，我也用葵花，圣龙我等你葵花了，哎呀他也圣龙，我们两个互相圣龙啊。那么来看第二个回合，看我的大门，这次大门一定要让你吃尽苦头。哎呦，根反他不来，他掏我下盘。老肖是不是专门研究我的打法了啊？一招一式都是在克制我，那么他还是失误了，老马失前蹄了呀！啊，现在我大门一发天地反干掉，又来到了雅典娜的欢乐时刻啊！那么究竟是雅典娜的欢乐时刻，还是我大门的欢乐时刻呢？这就说不准了。这局雅典娜还是一个空投，看来我开场不能跳了。老肖确实进步了，进步太多了。哇，这个雅典娜直接上了一个乱舞闪光水晶波空中，你看雅典娜就非常的伤，现在他快速跳起，他没有自信的用下轻点下去，没有再打尾联，
这是不自信的表现啊。嗯，起身了。后面亚丁娜就开始发波牵制我的大门，因为他知道啊，一旦近身他不是对手。哇、哦、又来一个黑光，看我大服你啊，后面不要再给我黑光。第四个回合来控的老卢，哎，老卢先给他空中一个波，反手一跳还空投，哇，这个打法真的受不了啊！老肖为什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嗯，来个波，暴击闪现，反身我斩，他闪现破我的闪，套了我的套路啊！这么了解我的吗？看来我这个打法必须要转变一下了，总是这么一个打法，很容易被很多高手摸透，使得我就赢不了。第一局强度不够，第二局加了一点的强度，看来我就应该把强度直接拉满啊，不给老肖一点机会。半月炸，大招弹，现在我有两颗剑身，我们不妨打一个尾联，对，闪现。哎，跳到第十五了，哇，这个十五，今天是第一局打，手感还没来，手还没有热。啊，又一个闪现，那这个闪现确实又被他嗅到了，又是黑光。今天老肖是什么情况？一直秀黑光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情况，一头雾水。来看第三局，第三局我必须使出 EX 模式了，再不用一开始模式就被他给剃头了呀！把这个强度快速增加。其实现在我还不是最高强度，因为我还没有使琢磨。哎呀，草地精，先让你尝尝被压制滋味啊！不是喜欢压制吗？那我教教你怎么压制。哎呀！秒一点一个 C 头，半边晃耀接住，等你乱动。这个八神又想跳位掏我的招，没那么容易了，兄弟。每次都让你得逞，那还得了？现在看老肖下一个角色，第二个回合，雅典娜。雅典娜开场发波，这也是在我的预料之内啊。我用晃耀对他的空，前倾腿打他一个跳，哦，读了图，有点大意了，大意了，真是大意了。哇、哦！雅典娜使出了一个乱舞，哇！升到空中一发闪光水晶波，啊！但现在咱们也不用慌，咱们是残血加满气，这是一个非常舒服的血量啊！升龙下台确认，好、哦，我有机会升龙一样，前前轻腿压住了，黄药毒药弹断连了，我们还可以再开一套，你哪里跑？想跑是不可能的，旋风的两团一发毒了毒板边大神，你过来个嘞！哎。再来一发，过瘾！再来一发，刺激！最后无视收底啊，直接烧进雅典娜。来看肖春泉最后一个人了，肖春泉的克里斯。现在我是一个对残血状态，我现在就可以直接使用大招。一呀，五十，漂亮！这局我们争取穿三啊，争取穿三，来报上一场的黑光之仇。无视对空，一呀。后撤前跳，一不小心，哎，他失误了。他失误之后，哦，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半边再来一发无视。那么肖春泉只能交出枪反，因为他剩一滴血了。哇，他交枪反之后，快速的打了个逆向，这个逆向太准了，差一点点穿三这一局，就差一点点。来看第四个回合，我的大门。现在克里斯啊，直跳两次 CD， 前冲拳两段。跳地压住，轻手确认，点站轻脚点我，哎呀，我这个原地闪身呢，还是中招了。哇，两次大招，克里斯伤害太高了，直接把我大门给打残血了。那我两次蓝之山等你上钩，蓝之山三式角落战抓一个地狱角落，呼！啊，克里斯再次交出枪反，那么这一次再被我抓住，你就跑不掉了。哎，克里斯。哎，克里斯失误了，哈哈，那我的机会也来了，空袭蓝之山，这一带走，这一次我们就不秀黑光了啊！来看下一局，下一局我先给了一个头，一样，毒了图前倾腿，晃耀接住，拉后一个毒了图，反身位穿人，前前压制，假的一个反身位，节奏感拉满，晃耀升龙，起身以后我们再用奈尔洛。直接把他打傻为止，哎扔，哎前前一样，你看这个距离他肯定是吸不住，吸不住我就可以前前奈落上去连，再前前奈落上去连，老肖哎呀再前前奈落上去连，这中间有掉帧呢、啊，但是老肖是进入到一个怪圈啊，我一旦起手他就防不住。第二个回合看肖春泉的大门，
现在大门呢先给了一个跳，那么草地精呢，草地精做一个防守，大门就一个跳跳了过来啊，一样撂倒，后面前前轻的压起身反身为荒呀，都要接住，一样三段拢车之后，他没有动，他没有动啊，我知道他要干嘛啊，没有人再比我了解肖申权了，因为我们几经交手啊，他们的招式我都是非常了解的。现在大门肯定是拉一个里头近身抓我一个天地反，以老肖的性格他肯定是最后接一个蓝之山，哎呀他失误了，那我直接上无视超杀，哦啊中间哎呀独乐图没打到，没打到我再来一发，后面起身以后看大门，哎呀哎，大门起身又来了个天地反啊，头上符接一个超大外哥，最后接入蓝之山就可以带走了，只怪我超杀失误了。好的，来看下一局第三个回合，看我的大门呢，现在我的大门是 EX 模大 EX 模式大门， EX 模式大门讲究一个原地闪，好快速前点过去接一个超大外哥，然后接一个里头近身下轻脚落地舔地反，好肖申权最后一个克里斯，这个克里斯也是非常稳定，稳定是肖申权的一大优点，那用什么招式能使得不够稳定，那就是压制力了，必须用超强的压制力才可以征服肖申权，你看现在我就用我的大门进行一个前期压制，他没有动，说明他犹豫了，说明他不够自信，在不懈自信的情况下我们继续打击，哎呦一不小心中招，但现在的克里斯啊还没有彻底的成熟，我再有原地闪身骗过他的跳地，这一招对老肖屡试不爽，哎呀下轻脚天地反下地头上不揭穿，近身一个人蓝之山呼，这一下克里斯终于尝到我的厉害了吧，哎呀他不动，我故意不出三十，因为我想连环套路一下，没想到肖申权很快速的反应了过来啊，不错不错不错，反应能力还是可以的，看来肖申权是准备零二加九八黑双修了，现在我又满气加残血，那么现在肖申权如果再被我抓住那他可就惨了，好前前一个天地反空袭蓝之山，这一次我必须秀辉光了，必须来展示一下我的威力了，好比分我们来到2-2，那下面进入到一个决胜局啊，决胜局我继续用草亭大门加一个卢卡，其实这一次我换出了琢磨会好一点，这一次我还是没有出琢磨，一样扔开场继续把他的雅典娜给打傻为止，前前那落荒摇，后跳前前反身为穿人，轻推点上一样，半边来一个扔，哎后面荒摇接住轻推压住，再次荒摇中了一个反身的凤凰之剑，原地闪身，好像这个原地闪身他有所防备了，确实防备了，哇双生龙接闪光水晶波，这个闪光光水晶波一旦蓄力啊伤害是非常高的，还想打尾联，老肖老肖你哎呀，这话音未落他就中招了，还是用这一招，还是用这招老肖，原来在这里等着我呢，又是一个黑光，哇这个黑光彻底把我激怒了，我这一局不行啊，必须要赢，再看我的大门，然后必须秀回来一个黑光，现在雅典娜就采取了一个远距离牵制法啊，你看他又一直远距离发波，我的大门呢，大门其实就怕远距离拉一个长线，拉长线的话对就没办法抓住对手，这就没办法赢啊，雅典娜又开始了，我用亲手摸他一下，雅典娜反锤的凤凰之剑升龙接个波，波接乱舞，哇这个玩法确实很难受很难受，这一波肖申权倒是转换了一个战法啊，我现在一个暴气我直接开蓝之山，哇蓝之山可以躲万法可以躲波，但是还是会掉血啊，虽然啊不断追着他蓝之山你哪里跑啊，闪身蓝之山闪光啊闪光追着你闪光，他们再闪，哎呀超大外哥太可惜了，这局太可惜了，来看我的老卢吧，第三个回合老卢出马一个顶俩EX 模式，老卢顶俩他都不止了，但是就看这局能不能发挥得好啊，
发挥不好，老卢他就爆发不起来，爆发力不够，你就发挥不好。哎呦，哎，哎呀，起身剪刀脚，雅典娜又开始了。我直跳 CD 剪刀脚，好像老肖知道我要干嘛啊，防住了一下。现在我稳住啊，雅典娜还发波，我再稳住，闪现他也不中。那我用一个前线攻击冲他一下，闪现，闪现两段，百变，一点血我也要秀。今天我不是来赢的，我是来秀的。接着看下一局，下一局是萧晨晨的大门呢。目前我这个血量有点少了，前期消耗的太大，前期我不够稳定。但是这最后一局，我卢卡就喜欢打残血，残血以后，那么激情满满，近身给这个摔上当了吧？好，残血集气。后面来个波，大门不上当，我来个波，哎呦，这个波不错哦。那么今天挑战失败了，我们接下来下一场继续挑战。